周六，菲律宾谴责中共国在南海的非法和侵略行为，称其海岸警卫队向菲律宾渔业局一艘执行定期补给任务的船只发射了高压水枪。菲律宾跨部门政府机构南海特别工作组呼吁中共国停止在两国均声称拥有主权的黄岩岛的侵略活动。美国驻菲律宾大使马里凯·卡尔森在社交媒体平台 X 上发帖称，中共国的行为违反了国际法，危及生命和生计。他说，美国与菲律宾站在一起，支持自由开放的印太地区。据官方媒体报道，中共国早些时候表示，对3艘侵入黄岩岛附近海域的菲律宾渔船采取了控制措施。该事件发生在12月10日之前。菲律宾计划部署一支由约40艘菲律宾船只组成的圣诞护航队，向菲律宾在南海最大的被占领岛屿中业岛的居民和部队分发礼物和其他物资。驻守在仁爱礁的一艘老化军舰上，